大家好，今天这盘棋是2002年第14届亚洲电视快棋赛当的一盘棋，对阵的双方是中国的马晓春和韩国的李世石。这盘棋马晓春执黑先行，白棋李世石，错小目二连星，黑棋先挂角。然后单关手脚，白棋走的也非常直接，先尖顶，然后在左边加工黑棋，黑棋上方逼住白棋，那么三个黑棋的结构非常好。下一步白棋要考虑如何进攻两个黑棋，进攻的方向有两种，一个是像实战这样拆一加工黑棋，一个是从这个地方大跳，从上方啊封锁黑棋，扩张了下方这个模样。实战，白棋拆一，黑棋大跳，白棋小尖。白棋这个小尖，一是加强脚上的实地，第二瞄着将来啊在这一带跨断黑棋。黑棋中央一跳，补一补这一带的跨断。那么下一招棋，白棋普通从这个地方大跳出去，但是给黑棋留下一个跳的绝好点。黑棋有了这个跳，马上啊在这一带要跨断白棋。于是实战，白棋先刺，黑棋这个地方没有挡，马晓春走的非常有意思，先小尖，白棋退。黑棋一虎，白棋往外冲了一个，黑棋挡住，白棋再连接，黑棋一虎补住下方这个断点，白棋断上去，黑棋一退。下一招棋白棋长了一个，那么这一招棋白棋还是要吃掉这个黑棋更干净。白棋长出去以后，黑棋往下一飞，那么这个变化黑棋能飞下去没有什么不满，但是在李世石的眼里，这一带的黑棋还不能算作是活棋。白棋加工，可能是李世石这种咄咄逼人的下法激怒了马晓春。下一招棋马晓春飞了一个，开始反击中央的白棋，白棋中央一跳，黑棋一飞，白棋小尖。这时白棋似乎是小飞，但是呢，白棋走小尖的意图是将来白棋这个地方有一个飞，产生两个冲断，一个是白棋这个冲断，一个是白棋这个冲断。那么白棋小尖以后，下一招棋黑棋先压。白棋小尖，避免了黑棋这个子的出动。那么下招棋黑棋二路一飞，威胁白棋这个角，同时呢在下方啊建立眼位。那么黑棋这个飞从方向上稍微有点问题，这是黑棋应该是立一个。白棋如果挡住的话，将来黑棋这个地方有一个大跳，确保下方啊黑棋的安全。实战黑棋二路小飞，白棋先刺了一个，黑棋粘住，白棋往下一立。白棋这个立不单是加强了白棋这个角，而且还给中央这个白棋将来留下一个二路跳的后路。当然棋不肯后手挡住，大跳手脚，白棋分头。按照一般的分寸，白棋分头在这两边有拆二，但是呢被黑棋从这个方向逼住，这三个黑棋的结构非常好，白棋在拆二的时候这个拆二非常局促，于是白棋从这个地方来分头，黑棋逼住，
白棋二路超大飞，黑棋先小尖手脚，普通白棋拆一先安定上方的白棋，但是呢李世石走得非常诡异，先小尖手脚，黑棋先点了一个，白棋挡住的时候黑棋再一飞，白棋跳，那么黑棋这个点也是白棋要在外围利用一下，白棋跳出去以后，既然上方的白棋不补，黑棋对上方的白棋展开进攻，小尖了一个，那么李世石也没有马上爬，安定上方的白棋，飞了一个，开始冲击下方的黑棋，这个地方有冲断，黑棋贴了下来，白棋从这个地方就冲断了黑棋，黑棋粘住以后，白棋再小尖，在这一带白棋获得了很多的实地，但是呢被黑棋粘在这儿，中央的白棋开始变弱，但是毕竟中央的白棋这个地方有一个二路跳的后路，所以说下一步马小春就围绕着这条后路来做文章，实战马小春从这个地方靠了一个，这是马小春腰刀的棋风非常腰，那么这个地方黑棋最简明的下法就是直接挡下去切断白棋的后路，将来呢黑棋还是要看中这个拆耳，那么黑棋挡在这儿，如果白棋挡脚的话，那么黑棋将在这一带靠出去进攻啊中央的白棋，实战黑棋从这里靠了一个，李世石二路搬，白棋这个二路搬有点问题，这时候白棋应该是挡，之所以李世石没有敢挡，担心黑棋这个顶，白棋如果粘在这儿，黑棋一拐可以吃住下方的白棋，如果白棋从这个地方贴一个，黑棋就倒下去，白棋不管是搬还是立，黑棋脚上一跳，黑棋的气非常多，那么白棋呢在这个地方还存在断点不能兼顾，但是 AI 对待黑棋这个靠还是推荐了白棋直接挡下去，如果黑棋顶的话，白棋不是粘不是贴，而是呢直接二路一跳，脚上的白棋依然非常完整，那么黑棋呢在这一带没有什么手段，实战白棋二路搬，黑棋往脚上长，白棋先团了一个，黑棋一断，白棋只有二路爬，黑棋长，白棋再爬，黑棋再长，当白棋爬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黑棋从这个地方挡了下去，这一招棋是先手，这一带的白棋气非常紧，那么黑棋呢就先手切断了中央白棋的后路，白棋先团了一个，黑棋没有马上挡住，先刺，白棋粘住，然后呢黑棋再挡，这个地方白棋脱不了身，将来黑棋有扑收气的手段，白棋还有扳住黑棋的气，那么黑棋呢就在这一带先手切断了中央白棋的后路，下一步黑棋就要强攻这里的白棋，黑棋先挤了一个，白棋粘住，然后呢从这个地方跳了出去，那么这时候黑棋的攻击方向可以考虑在这，从远处慢慢的威胁白棋，同时呢扩张黑棋上方这个模样，黑棋攻在这，白棋就冲，黑棋一长，白棋飞，黑棋飞，白棋再飞，黑棋又从这个地方飞了一个，威胁
这里冲断白棋。那么对待黑棋这个飞，白棋先靠了一个。白棋这个靠非常有迷惑性，实战黑棋就长了一个。这个长下的有点狠，就是让这里的白棋不轻易的安定，但是不简明。黑棋在这一带最简明的下法就是这个冲，白棋当然不敢挡，被黑棋一断，这个地方白棋只能退，黑棋再冲，白棋打吃，黑棋反打，白棋粘住，黑棋再贴上去。黑棋通过这一带对白棋的进攻，扩张了黑棋上方这个门，那么白棋呢吃住这个子，基本上已经安定。那么实战马小春为了不让中腹的白棋轻易安定，往上长了一个，那么白棋抓住机会先贴，黑棋一退，白棋再把这个子退回来，那么左边黑棋这一带的棋形出现了一点问题。下周棋黑棋先从上方靠了一个，继续扩张上方黑棋这个模样，白棋长，黑棋就拐，白棋一拐，那么下招棋呢，黑棋从这里挤住白棋，下招棋白棋靠了上去，白棋要在这一带灵活转身，但是呢白棋这个靠稍微还是有点小，因为将来白棋这里有挡，中央的白棋暂时比较安全，这时白棋可以通过这个先手先在右边啊这一带拆边，实战白棋一靠，黑棋在上方啊没有动手，通过这个先手抢占了右边这个拆边，而且呢还是拆在五路，那么黑棋拆在五路就是强调下一步从这里扳住白棋，但是从实战的结果来看，黑棋还是应该拆在四路或者三路更加扎实，那么黑棋拆在五路，现在这个局面呢黑棋也是不错，那么下招棋白棋势必然就要打入，白棋打入在这，紧接着白棋这个飞就是一个绝好点，黑棋小尖，白棋跳进去，黑棋一飞封锁白棋，白棋再跳，这个白棋在这个方向还有活动空间，黑棋再小尖封锁了这个白棋，那么看上去现在的黑棋的形势啊非常不错，但是呢下一招棋李世石开始发力，使用了他的僵尸流，白棋先二路一点问黑棋的应手，那么对待白棋这个点，黑棋应的有点问题，白棋点在这很显然将来在脚上有拖的一些手段，于是实战马小春走了一个二路小尖，这招棋是一招问题手，给这一带的白棋留下活棋的空间，这手黑棋就是应该从这个方向挡下去，确保这一带的实地，即使白棋将来二路拖，黑棋就退，白棋粘住的时候黑棋搬下去，上方的白棋如果活棋位置也是比较低，黑棋小尖以后，下一招棋白棋又靠了一个，那么白棋这个点和白棋这个靠体现了李世石的天才，那么白棋靠上去以后，黑棋从上方虎住，白棋还要从这里虎出去，那么下招棋马小春没有敢从二路打吃，如果这时候黑棋从二路打吃的话，白棋这个地方可以先拐一个，黑棋如果虎，将来这个地方还有一个断，黑棋大致要退一个，然后呢白棋这个地方一夹，黑棋扳住这个白棋，白棋粘住，黑棋连接，白棋吃住三个黑棋，
黑棋呢确保了角上的实地。双方在这一带交换以后，将来白棋这个地方还有虎下去和黑棋开棋的手段。关键是将来白棋这里有一个冲，黑棋挡住，白棋这个地方还要断上去，这让黑棋啊在这一带的作战非常麻烦。那么黑棋呢这个地方可以被冲断，这个地方有断，所以说实战黑棋啊没有敢从二路打吃。那么实战黑棋选择从这个地方往上一长，加强了黑棋啊这一带的棋形，白棋就挡住，黑棋小尖破坏白棋眼力，白棋就先打吃，黑棋粘住，白棋往上一贴，黑棋一长，下招棋白棋从这个地方挡了下去。这是白棋最常见的做活手段，是这个虎。黑棋如果来破眼的话，看上去白棋眼位非常紧张，但是白棋隐藏着一步手筋，和这个白棋有非常大的关联。白棋可以挤在这儿，这招棋不太容易发现。黑棋如果打吃，白棋从上方反打，黑棋踢掉，白棋就往外拐。黑棋这个地方搬不住，白棋一拐，这个地方黑棋需要连接，然后呢白棋再拐，黑棋这个地方搬不下去。所以说当白棋往外拐的时候，黑棋大致要跳一个，白棋先压，黑棋一虎，白棋再搬。下一步黑棋如果从这个地方打吃，白棋就反打，黑棋提掉，白棋粘住，这个地方始终存在一个断点，可见李世石提前点到这位置恰到好处。黑棋只有粘，白棋就往下拐，黑棋拐，白棋三路一拐。如果这个地方被白棋连络的话，右边啊很容易出眼，黑棋只有挡下去。白棋先搬，黑棋搬住，白棋这个地方还有一个断。黑棋打吃的时候，白棋从这个地方打吃黑棋。如果黑棋不愿意和白棋开劫，黑棋粘住，白棋这个地方有打吃，黑棋还要拐，白棋再打吃，黑棋粘住的时候，白棋从这个地方冲出去，这一带黑棋的气也非常紧。所以说当白棋挤到这里的时候，黑棋也只能和白棋开劫，黑棋粘住。那么白棋在这一带和黑棋、产生一个打劫，将来呢白棋这种小尖、这种断冲等等都有很多的劫材，这个打劫白棋不怕。也就是说在这一带的战斗，黑棋、想吃掉白棋并不容易。正是因为白棋在二路有一个挤的手筋，李世石也是肆无忌惮，居然从这个地方挡了下去。黑棋打吃，白棋也没有和黑棋开劫，直接粘住。如果黑棋想破眼，黑棋要立下去，但是呢杀不掉白棋。于是这个时候马小春寻求转身，先二路搬了一个，白棋退，黑棋就往下拐，避免了刚才白棋那个夹。白棋拐的时候，黑棋一虎，这一带的黑棋得到加强以后，下招棋白棋一路打吃，要求把上方的白棋先活起。看上去白棋这个地方始终存在一个二路挤的手段，黑棋想杀掉白棋并不容易。之所以李世石现在就来做活，也是为将来出动这个白棋做准备。白棋打吃以后，黑棋先虎，
白棋立下去，上方的白棋已经活棋。那么下一招棋，马小春从这个地方搬了一个。这一招棋非常的贪心，要吃住这两个白棋。那么这时候黑棋最好的下法是从这个地方拐出来。白棋如果要连接的话，黑棋二路先爬，白棋往脚上长，黑棋一虎，白棋立下去。下一招棋，黑棋可以打吃这个白棋。白棋一虎，黑棋反扳白棋。这个地方白棋不能断，黑棋可以打吃这个白棋。白棋只能虎下去，黑棋踢掉，白棋粘住，然后呢黑棋一虎，这一带的黑棋啊活棋不成问题。那么这里的黑棋活棋以后，中央白棋这条大龙还是啊非常的危险。身上黑棋搬了一个，白棋一断，黑棋粘在这儿，白棋虎了下去，黑棋还要二路一爬。虽然黑棋吃住了这两个白棋，但是呢白棋也吃住了中央两个黑棋，中央的白棋已经安全活棋。关键是黑棋落了一个后手，白棋开始出动右边这个子，黑棋只有退，然后呢白棋二路一飞，要求在这一带活棋。这时候黑棋还不敢挡，白棋这个飞是先手，黑棋如果尖顶的话，白棋往上一挤还是先手，这个地方有断，黑棋还有补断，那么在这个地方白棋可以两眼活棋。所以说当白棋飞的时候，黑棋没有挡，先从这个地方飞了一个，瞄着要出动这个黑棋，那么白棋干脆再二路小飞，彻底的把右边的白棋先活棋。黑棋压了一个，下步要出动这个子，切断了中央的白棋，白棋挡住，那么黑棋通过这个虎把这个黑棋救了出去，白棋二路搬，黑棋就退，白棋爬，黑棋再长，白棋一个小尖。虽然黑棋在这一带压缩了白棋的时控，但是呢对整体的白棋没有伤筋动骨。下周棋黑棋小尖了一个，白棋没有挡，二路一爬，黑棋如果搬，白棋这个地方有一个夹，是让黑棋一靠，白棋搬住，黑棋一挖，白棋打吃，黑棋粘住，白棋轻松的连回。那么至此白棋占据着实地的领先，黑棋贴不出目。那么马小春先断掉上方了三个白棋，白棋从这个地方往上一长，下一步这个地方有一个挤，黑棋一路搬，白棋并没有马上挡住，先从这里冲，黑棋挡，白棋再冲，黑棋挡住，白棋断掉黑棋，黑棋打吃白棋。那么白棋通过这一带的交换保证了这一带的先手，下招棋白棋再扳住黑棋，黑棋连接，白棋再一挤，黑棋粘住，白棋并没有马上在这一带补断小尖，威胁这一带的冲断，黑棋小尖补了一手，然后呢白棋抢占了下方这个大关子。白棋这个虎不单是关子，还要破坏黑棋这一带的眼位，将来呢这个地方还有冲断的一些味道。白棋虎住以后，黑棋先二路爬，紧接着一飞，左边呢形成失控，白棋先虎，下招棋黑棋先一路搬，白棋打吃，黑棋双了一个，白棋倒虎，黑棋小尖。那么黑棋尖在这儿，
下一步往里面一挤，这个地方有连接，这个地方有断，白棋不能兼顾，白棋还需要补一手，然后呢黑棋虎在这，那么白棋呢就抢占了全盘最后一个大关子，那么至此黑棋再也没有取胜的希望。最终呢这盘棋李世石战胜了马晓春。